斗战胜佛，你可知这长生不老的佛位有多少人求而不得？长生不老？三界六道不就毁在这四个字上？老天一再给你，泼猴，你受了天禄，本性未改，今日谁也救不了。好兄长，你的刀钝了，正好给俺老孙挠个痒。小外甥，这就是你说的丹条？天上阳光扎眼的很，有种再和你舅舅去山里会会。